大家好，今天阿青来到巴生的班达马兰吃这里出名的瓦煲虾意面和啦啦煎哦。在这边呢，两排的小排店是很长的哦，都是有各式各样的美食。走，我们现在就去看一看，就是这一家小排店了，店名是瓦煲虾面啦啦煎。来，上面就是菜单，菜单写得很清楚，价钱也写得很清楚。来，这个就是煎啦啦了，你看，一次用三个锅煎，就是它这样子煎哦，一开蛋开始就没有停下来，一天都要好几十公斤的啦啦。这家呢不只是啦啦煎出名哦，它的瓦煲虾意面也是很出名哦。大家应该很想知道为什么会找到这里吧，因为我以前经常来吃。这个一份是大份的啦啦煎，是12块钱，站在这边都能闻到它的香味，让人现在就想吃一口。听老板娘说，这个是用薯粉泡出来的酱。这个就是不好的啦啦了，你看整桶。看老板娘放啦啦是不吝啬的，放的挺多、哦。哦，你们是从早上开始卖，就卖到晚上11点，11点到晚上9点。哦，好的。很多人打包都是带回去吃的，他的啦啦真的放的挺多，你看。他这个煎呢也挺快的，那是打包好的。这就是虾面汤哦，是咖喱汤啊，咖喱汤。这是清汤，汤面的。我的麻辣汤定位煮的。麻辣汤定位煮的，这个。这个是吃虾面汤的。哦，虾面汤，这个是干的是吧？干捞。干捞的。这个就是虾面汤，用虾壳熬制好几个小时的虾汤哦。这个是咖喱面啊。熟了。
这一锅就是我的了。OK， 这一盘啦啦煎呢，我订的是小盘的，一盘是8块钱。他们把啦啦煎煎到两面挺金黄的哦。我们来试一下。煎出来的就是完全不一样哦，香脆。哦，说实在的，它的啦啦煎真不错。这啦啦煎呢，外面有点酥，里面软软的，吃起来呢满口留香，还带一股豆芽香味。如果大家要来吃的话哦，最好在店里吃，打包吃的话味道就会比较差一点哦，真的挺不错吃的这个。现在我们来试一下它的瓦煲蝦伊面，这个是它的辣椒，三八，伊面里面呢有放叉烧、鱼饼、鸡蛋、葱花，还有虾肉。它是在。这样子烫一下呢，不会太软，也不会太硬，吃起来刚刚好。其实我感觉呢，它这样子不要放它的辣椒，已经是很美味了。然后我现在放一下它的三八酱下去的味道是怎么样，它的三八酱好香，然后放下去特别辣。这汤看过去挺普通的，但是喝的时候虾的鲜味挺浓的，意面吸收了汤的鲜味吃起来的口感又是不一样哦。以前来吃的时候都是吃咖喱面哦，它的咖喱面也是很不错的，只不过这一次吃的意面意面也是很不错哦。好了，今天阿青就介绍到这了，下期再见。喜欢阿青的朋友请加一个订阅。